台湾明星在人们的记忆中有着一席之地。那台湾80后男明星有哪些呢？你最喜欢的台湾80后男星是谁？80后的台湾帅哥有哪些让你印象深刻？细说小编为大家盘点了台湾10大最帅80后男星，包括彭于晏、赵又廷、陈柏霖、高以翔等等。这些台湾帅哥谁是你的最爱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台湾80后帅哥明星介绍1：彭于晏。彭于晏毕业于不列颠哥伦比亚大学，加拿大华裔男演员、歌手。2002年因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爱情白皮书》而进入演艺圈，后因在仙侠剧《仙剑奇侠传》中饰演唐钰一角而受到关注。他曾获得第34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主角提名，第32届大众电影百花奖最佳新人提名，2018微博电影之夜最佳男演员等奖项。其影视代表作品还有《翻滚吧，阿信》、《匆匆那年》、《湄公河行动》、《黄飞鸿之英雄有梦》等。赵又廷。赵又廷 Mark Chow，1984年9月25日出生于台湾省台北市，华语影视男演员，毕业于加拿大维多利亚大学。赵又廷凭借个人首部电视剧《痞子英雄》获得第44届台湾电视金钟奖最佳男主角，凭借主演《猛侠》获得第5届亚洲电影大奖最佳新演员奖，凭借剧情片《搜索》中扬手成一角获得第15届中国电影华宝奖优秀境外华裔男演员奖。赵又廷的其他代表作品有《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》、《狄仁杰之神都龙王》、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等。周渝民。周渝民1981年6月9日出生于台湾省宜兰县罗东镇，中国台湾影视男演员，流行乐歌手 F4 组合成员。2001年在偶像剧《流星花园》中饰演花泽类而崭露头角，凭借在电视剧《痞子英雄》中成功饰演陈在天，入围了第44届台湾电视金钟奖最佳男主角。凭借影片《爱你1万年》获得大阪亚洲电影节最受观众欢迎大奖，凭借电视剧《彼岸1945》获得第48届台湾电视金钟奖最佳男主角奖。周渝民的其他代表作品有《战神》、《深情密码》、《烈火如歌》等。高以翔。Godfrey Gao， 原名曹志祥，1984年9月22日出生于台湾，台湾男演员、模特，毕业于卡普兰诺大学。2006年因出演《天堂来的孩子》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，因主演遇见王沥川而引起关注，曾连续4年入选全球100大最帅面孔排行榜，先后荣获2010年腾讯星光大典年度风尚男艺人奖、2012年第2届乐视影视盛典电视剧最具潜力新人奖等荣誉。高以翔的其他代表作品有《彩虹的重力》、《我的排队情人》、101次求婚、《古剑奇谭之流月昭明》等。张孝全。张孝全1983年12月28日出生于台湾省，中国台湾影视男演员，毕业于台北县私立复兴高级商工职业学校美工科。2001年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寻找 Mr. Right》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2011年获得第46届台湾电视金钟奖戏剧节目男主角奖的提名。2012年凭借电影《女朋友男朋友》获得第14届台北电影节最佳男演员奖。2013年主演爱情电影《被偷走的那5年》。2014年在剧情电影《念念》中饰演男主角阿翔。郑元畅。郑元畅1982年6月19日出生于台湾省台中市北屯区，中国台湾影视男演员，流行乐歌手、模特。2003年郑元畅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蔷薇之恋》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，曾获得第9届首尔国际电视节最佳网络人气奖、2010全球华语榜中榜暨亚洲影响力大典最佳电视剧男演员、第13届年度先生盛典年度风尚艺人奖等奖项。郑元畅影视代表作品有《恶作剧之吻》、《乔安你好》、《爱的秘方》等，歌曲作品有《唱一首歌》、《面包的滋味》等。唐禹哲。Dance in Ten。1984年9月2日出生于台湾省基隆市，中国台湾流行乐男歌手、影视演员、节目主持人。2003年唐禹哲签约8大电视台，并于次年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撞球小子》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他凭借音乐专辑《爱我》获得了第3届 KKBOX 数位音乐风云榜年度最佳新人，凭借音乐专辑《地心引力》在2009摩登上海精彩在握年度大赏中获得潮流先锋奖，凭借同名单曲获得第8届劲歌王金曲金榜台湾杰出青年歌手奖。唐禹哲的其他代表作品有《我们的少年时代》、《西河口密文》、《分开以后》、I'm Back 等。贺军翔。Mike He 1983年12月28日出生
生于台湾省，华语影视男演员模特，毕业于醒吾职业技术学院。2003年出演个人首部电视剧《7年级生》，从而正式进入演艺圈。凭借出演电影《未来警察》，获得上海新上大典年度前置新上人物奖。凭借电影《活该你单身》入围第13届上海国际电影节传媒大奖最佳男主角奖。凭借电视剧《加油妈妈》获得亚洲偶像盛典最具收视号召力演员奖。贺军翔的其他代表作品有《赖猫的狮子倒影》、《换换爱》、《加油妈妈》、《爱情合约》、《幸福最晴天》、最佳导演等9。邱泽1981年10月14日出生于台湾省台北市，中国台湾影视男演员、流行乐歌手。2001年，邱泽因出演首部电视剧《雪地里的星星》踏入演艺圈，曾获得第20届台北电影节最佳男主角奖、第23届台北电影节最佳男主角奖、第55届台湾电影金马奖最佳男主角奖提名、第14届大阪亚洲电影节亚洲之星奖等奖项。邱泽电视剧代表作品有《夏家3000金》、《爱情睡醒了》、《唐人街探案》等。歌曲作品有《邱泽》、《不懂》、Remember 全记忆精选等。炎亚纶本名吴庚林 ，Aaron 1985年11月20日出生于台湾省台北市，中国台湾男歌手、演员。2005年11月，他出演科幻剧《终极一班》，作为飞轮海组合成员正式出道。凭借爱情剧《爱上两个我》，获得第10届首尔电视剧节亚洲明星奖。他曾先后荣获 Hito Music Awards 2007最佳男组合奖、2009年新加坡金曲奖颁奖典礼年度人气奖、新浪年风尚大典年度音乐团体风尚人物等荣誉。炎亚纶的代表作品有《木头人》、《独活》、《你幸福就好》等。非常感谢大家观看细说为您带来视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